等了这么长时间了，也没等到一个风和日丽、适合在外面烧烤、家里烤起，等不及吗？来吧，烧烤走起！三姐这烧烤的技术杠杠的，包好，来上几串牛腰子，牛腰子也好吃。 手法是不是很娴熟？这羊肉串开始滋滋冒油了，来，辣椒面走起，香味出来了。这已经熟了，孜然。 味道别提了，这个还得烤一烤，这个还没熟。但是自己吃，这味道也是不错的。这也快好了。好了，出锅。这生活 太惬意了吧！关注三姐，约你品更多草原美食。好吃。